晚间有场巨星趴，包括了歌手叮当、萧敬腾、张震岳连番上台。萧敬腾压轴登场，是全场气氛的最高潮。你是我的小蝴蝶，我是你的小阿飞，你停在我的肩，你围在我耳边，就是我不再 say everybody。萧敬腾一登场，果然全场气氛最嗨，拿首好歌一首不够，再来一首。边唱边跳，萧敬腾跟台下互动，有够俏皮，还拉着拿矿泉水的小妹妹在台上共舞。这场春浪音乐会今年可说是巨星趴，除了老萧萧敬腾，还有叮当。快歌、深情慢歌，一首接一首。早先还有张震岳，让粉丝从头嗨到尾。如果说你真的要走，如果说你真的要走，把我的相片还给我，把我的相片还给我，在你身上也没有用，在你身上也没有用，我可以还给我妈妈。来，大声一点。为期4天的垦丁音乐季就是晚间最受瞩目，有众多大咖陪大家度过一整夜，疯狂到天亮。